大家好，欢迎大家点击这个影片跟我一起来玩星之卡比探索发现。在暴风雪桥梁之战这个关卡里面有一个秘境可以走，来分享给大家。就是一进到这个关卡的时候啊，之前我有录影，就是它有一个任务叫做绕道找到 M 番茄啊，就是从这边绕过去，这边可以找到 M 番茄。但是这个密道除了找 M 番茄以外，还可以继续飞上去，这就真的是一个密道了。特别要用一个影片，录个影片来分享哦。这边，然后再继续往上走，看到一个钱币，然后这边有一个，真的是密道，有一个楼梯上去可以拿到宝箱。除了这边拿宝箱以外啊，你可以在这个时候有两个选择，你可以跳下去，跳下去就是打一般的关卡，哦，可以完成很多很多的任务。可是你走这边的话，是一个更困难的挑战，是一个不同的道路。这边这个窗口这里，那这关本来就会挑战很多很多的 boss， 然后如果你走上面的话，你会挑战更多的 boss， 这算是一个困难模式的破关方法。如果走上面的话，在这边本来碰到的这个boss 就变两个，就要打两个 boss。然后继续飞到下个地方，要打两个冰冻天鹅吗？烧它。上架就是比较有挑战性啦，大家可以试试看走上面。我说旁边还是会有房间可以走，就是本来你要去救瓦豆鲁迪的房间，也可以走这边进去。那我再继续往前走，接受更多的挑战。然后打两个这个 boss， 垂死的 boss， 然后这个是最后要打三个，这个 boss 这边，我本来已经打了两个，现在要多一个，而且还有炸弹。就像这样，推荐大家可以来打一下。OK， 拿到好多好多的道具。如果你走上面的话，还可以拿到一个扭蛋。最后蛮有挑战性的路线，那就是这一集的星之卡比探索发现，希望对大家玩游戏会有帮助。我是魏巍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